今年的中秋也是三十多年来了罕见的超级大月亮，可是呢来了一个杜鹃台风啊，就是这样的搅乱了我们台湾人人啊都想要好好的准备观赏难得的超级大月亮啊，没想到呢替代的呢是风啊雨啊。但我们这一次也是很幸运的，要感恩啊，这杜鹃台风虽然在气象局所报道的是那样的强那样的大，但是也让台湾啊平安的过去，因为它登陆了以后呢开始就速度很快，就这样的很快的过了台湾海峡出海去了。而且他这一次呢带给了台湾呢总是路段啊山峰啊树倒啦、啊、只是呢人与建筑物都算是都平安啦、啊、所以我们常常都要说感恩，每一次台风过后呢我都一直呢要呼吁了人人呢、啊、要真正的感恩，也要尊重默默付出的英雄。当大风雨的时候大家躲在家里呢，但是有一群当大雨的时候他要冒雨出去，哪怕是山在崩啊水在冲啊，他都要照顾路段，还要不断的通知告诫人人哪一段路不能走，还要呢在下雨中啊要及时抢通道路。在风雨中人家躲在家里，他们总是要冲出去去了解路况，就如昨天铁路班车也都打乱了，那就是在风雨中呢有一群人呢、啊、去寻看路基安全吗，车能不能通啊，假如没有人去寻没有人去看啊，这火车按时开了那多么危险啊，一部火车几百人啊，这想一想多么危险，就是有这样的愿意守护大地守护山地守护路等等这样的菩萨呀，他们啊在照顾着，或者是电停电啊，在这样的风雨中他们抢了时间爬在最高处里冒着危险，他们也要修复这样的电路啊。我们人应该人人要懂得感恩啊，有电可用有水可用有路畅通，这种每一次的风雨不调和
造成了灾难呢？我们要赶快想出来有多少所在他的使命里付出的人，还有看到了很多的清洁队的菩萨们在路边啊清扫这树叶树枝，或者是有树倒的，他们在清啊扫。我们慈济人啊，赶快去慰劳他们。我们真的要懂得感恩，不管是警消，不管是这个清洁的等等，或者是修路修电的修水路的，我们都要用无限的感恩啊来敬重他们的职业使命。假如没有这一群人，我们能这样的平安吗？总而言之啊，虽然啊有了台风来造成了人的这个不方便，但是台风过去了，我们要善解，我们要感恩呐。那当你断电了、没电的时候，要包容，同时呢，也要尊敬、感恩、尊敬、爱。感恩这一群默默付出的人，我们要尊敬这一群人呢，从事这样危险的工程的人，我们要付出那一份爱的对待。所以啊，我们真正的要感恩啊。总而言之呢，时间总是会过去，台风也是平安过了的，这是。人世间呐，不调和，其实是我们人类的过度开发。我们人类呢的生活太污浊了，那污染了空气呀、啊，让现在的气候极端，所以让成这造成了。很多呢的灾难。总而言之，人一定要反省，人一定要大忏悔，所以要有忏悔的心啊来面对人与人之间呢互相的感恩、尊重、爱呢，这人社会才能祥和啦。你看到啦，这一次的人医会。有这么多的国家的大医王菩萨们啊，云集来到台湾，台湾的弟子队啦，也都很尽心力哦。每一家医院呢，都端出了他们的拿手菜呀、啊。如果他们一起来参加我们全球人医会以后，赤荣的智慧云儿呢，智慧就会增长。精进泡菜啊，是有我们台湾宝岛的味道。大家带着这个酸酸甜甜的美味，将来回到世界各地自己国家的时候，都还可以记得我们台北慈院大家对他们表达这个深深家人的爱。非常的用心来制作这一道小菜，叫做真心相伴。那假如说我们用真心来对待别人的时候，就可以时时结善缘。那这种的爱，尽弟子之情哈、哦，那。发挥到了欢迎的诚恳，那真的看到了都是一家人。昨天的圆圆尼泊尔呢，在台上啊用所以歌呢翻译成了尼泊尔语、哦、那这样的我们都是一家人。切就是一家人，我们彼此之间不分彼此。但愿我们这一家人呢，都是人间菩萨，
不管是什么样的宗教啊，天使也好，菩萨也好，总而言之就是为人类而付出哦，这都是绝有情人呐。